来看到也是医疗讯息，一名7岁的黄小弟弟从小就有打呼的问题，常在课堂上睡着或是注意力不集中，导致学习是跟不上进度了。父母带他到了医院来进行睡眠检查，确认为睡眠呼吸中止症，转到耳鼻喉科来接受治疗，执行手术。3个月后，不但睡眠检查正常，嗜睡还有注意力不集中的状况就几乎没有再发生了。小朋友打呼的成因有很多。台中一名7岁的黄小弟从小就有打呼问题，近期学校老师反映黄小弟常在课堂上睡着，注意力不集中，导致学习跟不上进度。因此妈妈带他到医院求诊，经儿科医师检查之后，确认为睡眠呼吸中止症，转到耳鼻喉科治疗。他其实是因为鼻塞，然后长期在儿科那边都有看可能注意力不集中的问题，然后后来他们有帮他照 X 光，然后发现可能就是有睡眠呼吸中止，加上问他病史可能有睡眠呼吸中止的现象，所以才转诊过来到耳鼻喉科来继续做治疗。那他白天在学校里面的确是就是常常会老师会常常抱怨说他可能注意力没有很集中，然后上课很不专心，然后可能下课也是比较容易会有过动的情形。医师评估后对男童进行了扁桃腺体及腺样体切除手术，3个月后睡眠检查正常，父母也表示黄小弟的嗜睡及注意力不集中的问题几乎都没有再发生了。小朋友的话，他可能会比较不典型，像是老师在学校可能会发现说他注意力不容易集中，或是会有过动的状况，或是情绪会比较容易暴躁、不太稳定之类的。然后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家长可以关心说，到底他有没有睡觉的时候，第一个会不会用嘴巴在呼吸，第二个会不会睡觉的时候会不会打呼，第三个可以再观察一段他睡觉的状况，看看说会不会睡到一半就是突然有一段时间是没有在呼吸的这样子。如果说有到第3个这个有段时间没有在呼吸的，就是会比较危险的状况，可能就是会必须要来做个检查。医师也提醒，小儿呼吸中止症还可能导致生长迟缓、心肺功能异常等问题。如果出现上述状况，建议前往有睡眠检查的医疗院所做进一步的追踪，才不会耽误孩子心智发展的黄金时期。BTV 中都新闻郑怡静采访报道。